林峰的演唱会因降智屏推出后成绩可喜，一举取得400金销量。他所在的英皇娱乐替他举行庆功宴，高层吴宇现场向他颁发常胜将军讲座，而 TVB 高层岳玉玲也亲自道贺。林峰给岳小姐立马送上爱的抱抱，哄得岳小姐甜在心头。其实每一年不管是做了唱片啊，或者是演唱会之后呢，我都。其实我都第一时间都是马上要投入别的工作，那有时候一回香港的话，马上我就跟经理人说，我说哎，赶紧安排跟所有的音乐团队啊，所有的唱片公司的所有的同事啊，TVB 所有同事跟他们一起，一定要吃一顿饭。但因为大家档期都挺难约，每一个人都很忙，但是很幸运，就是每一年我们都有机会真的可以大伙一起吃一顿饭。其实今天这已经不是演唱会后的第一顿饭，之前我们都吃过好几顿了。其实还在拍摄电影《忠烈杨家将》，当天林峰还带着在戏中的造型现身，一脸沧桑的胡子还没剃掉。但因为拍戏要常驻北京，林峰反而多了时间休息，还跟戏中一般演员混熟了，而跟吴尊更是到达称兄道弟的地步。对啊，真的很高兴，因为拍了《忠烈杨家将》这套电影，真的认识了一帮真的很好的兄弟，每一个大家都我觉得相处得非常非常的融洽，而且大家都有说不完的话题，我也很高兴，真的有一帮这么合得来的一帮好兄弟。那希望大家到时候真的一起去支持我们这套电影，其实每一个都蛮聊得来的，那。可能因为我跟吴尊他，我们两个都比较喜欢吃东西吧，所以在吃东西这方面，会有一个共同话题。那其实每一个我们每一个男演员，其实我们在还没有拍的时候，我们就在现场的时候，我们都有聊不完的话题，都我觉得蛮开心的整个拍摄。在当天活动前一天，有香港记者透露，黄圣依最近打算闪婚，对象是某当红多金而且跟黄圣依合作过的富二代男星，把对象指向林峰。除此之外，还传出黄圣依已经怀孕，对此黄圣依经纪人兼男友杨子勃然大怒，表示要停拍黄圣依和林峰主演的新片《霹雳神探》。但好像林峰只对黄圣依的怀孕消息有所听闻，而不知道自己居然是其中的男主角。我听过这个传闻啊，我那时候心想，哎，如果真的要恭喜他，那后来我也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，但是，对啊，反正应该恭喜吧，如果是真的。乐乎视频娱乐播报香港报道。